谨慎一点哦，然后左回转，后面有车哦，左回转，然后跟那个动力换线。这个就不用跑了哈。好像0到200把它放掉就好了。然后中高尾数的时候，对不对？用 Turbo 加 XYD 加 BCDD 换油一率乘以2，就会把它抛开了。最好行进哦，打一档，然后行进，大概30-40秒哦。5、4、3、2。